电商业者出货前分工合作，把废纸片卷成纸卷，取代过去包裹里的塑胶缓冲材。因应7月1日网购包装减量新规上路，在纸箱本身呢，则是采用90%到100%的这个回收纸制作而成，也全面的停止使用 PVC 材质的胶带，靠循环再利用，让包装包材负担瘦身。根据公告，网购业者不管规模都不能使用 PVC 材质的包材，违规可罚1200到6000元。网购纸箱则需含90%以上再生纸，塑胶袋也需含25%以上的再生塑胶，违规罚3到15万元罚锾。环保署进一步解释，过去常见的泡泡纸或空气柱，如果符合含25%以上再生塑胶标准，就可以用。包材都很浪费，小小一个东西可能都收到一个很大的包材，然后现在可能就是要让它就是合乎它符合的大小，那些东西最后都直接丢掉了，就不太用不太到。但对于境外包裹，例如淘宝、亚马逊等，目前还无法可管。境外包裹目前可能比较难针对它的这个登记设立做相关的这个裁处啦。我们这个规定呢，今年上路嘛，好，我们会主动检讨。那另外一个就是我们会有指引2.0。境外包裹难以从源头控管，环保署承诺会持续搜集国际规范资料，滚动修正法令。经新闻曹生、黄宏杰采访报道。立刻下载经新闻 App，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尽善尽美，尽好新闻。